歪头我红，蓝娜我操。刚开局就好起来，刚开局就好起来，什么鬼？我怎么上不了的，知道吧？能上我早就上了，不用你说，上不了怎么上早？真的，那些网上越叫我们说的那种越黑人的，他妈在网这样的黑我的，在现实他不敢串了，现实越是老鼠的，网上骂的越凶，现实越是老鼠，我感觉这样子。真的有素质，或者真的只要他妈有点素质的，或者是老板，他不会这样子讲话的，真的他不会这样讲话的。但凡你是老板或者你有素质，他真的不会这样子讲话，知道吗？网上骂的越凶，现实越是老鼠，像老鼠一样，我感觉是这样。好像从上面也去开野怪，刷的也挺快的，刷了可以去刷，下刷的也挺快的。有没有小弟想看中单男枪？我刚才玩中路的话，我中路的很强，很久没玩，真的也是乱杀玩中路，因为哪也吃到虫，抓的会比我快，碰到他我不一定打得赢。刚开的那个。为什么很多打野我看都是喜欢三级抓的？我看有些好多野仔他妈喜欢三级抓的。也一直都是满血的过去，装核心。装核心，装核心。他应该不会上来啊。我认为他应该不会上来的，因为他们红没打，他上来不可能，没有理由上来。怎么说？上，这样子不踩头，什么时候踩头？怎么说能杀吗？能不能杀？他妈，你丢的是什么技能啊？60米啊！死了，不急啊，能不能给我？我操，这头给我多好！怎么样？这技术有没有技术？如果有技术，刷个有。如果你认为认可我的实力，请你刷个一。就认可我的实力。赚一局僵子越塔，如果你认可我的实力，请你打个一啊！这拉扯还行吗？佛将的拉扯还行吗？他一过来，他一我的话，我不 A 他，那塔也不会打我。这样子拉扯他，能不得不得到大家认可？是可惜没拿到人头而已，只是没拿到头。技术是有，非常牛逼，但是没吃到头。如果我没有讲错的话，我只是跟大家说一下，如果没有讲错的话，那些一直说我的长相的，说我丑那些，你比我还要丑，而且我很帅，现实女性朋友要尊重我，我已经够了，真的我没有猜错，真的，那我他一直刷你丑那种嘛，我感觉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真的有。就是你如果是老板的话，或者你很帅的话，他不会这样讲你的。就是那种长得很丑的，然后又不是老板，他还会这样讲。什么情况？他妈有盐。
这不是有眼啊，我操！为什么感觉他妈没有眼呢？他刚才本来在，他刚才我看他在抠逼，我他妈过来他就跑了，他妈是人啊！这他妈是人吗？我看的是没有眼的，扫描都没有眼。我他妈这样子走过去，他妈他直接，我他妈这样走过去，他直接回去了，是什么鬼啊？他都已经抠逼抠到一半了，他又往后走，他妈是人啊！这红梅抓他狼坑，是他两组野怪，又是小蜜蜂局啊！觉得我是虚张声势吗？中路也抓不了，我只能抓上下，我这把只能抓上下。如果大家是我会被控制的小龙，肯定能拿的。但是拿了我他妈发育会拖得很烂了。试试我吧。如果大家是我的话，会不会拿着小龙啊？发育会拖烂了，他没翻我红。安吉那就不会，我多翻他两组野，他没翻到我红，我是优势。那个时候张狗的老子吃到线了吗？我这把有没有吃到线？我问你，你讲句话，我今天一定，我他妈一定让你说句话。那个时候张狗的，我有没有吃到线？我问你，我吃到线了吗？我他妈一个线都没吃这一把，我一直在反野，他来去张狗。讲话很伤人啊。讲话有点伤人啊，张路那是推过去杀好吗？而且人都是小法师的，推过去杀，其实抓不到的话没有必要，这把中路没有办法抓了，小火龙没空，我只能抓上。哦，节奏节奏大节奏大节奏，很疼啊！哦，什么？真的我眼睛瞎了，没看到他妈的两个在下面吃的头，他妈不去要。感觉玩小火龙们永远是感觉 永远打起来他妈比少人了，我操！这里能看一下吗，兄弟？每次真的只要我这边有小火龙，就是永远哪边有小火龙，他就是 永远不支援，然后对面会支援的那条路。这样我现在不好打了，我也需被要，我也需要被反。对面我他们可能没反，他把小龙去了。对面也许也不好进啊，只要老子这边一有小龙，永远是他不能支援的，永远是对面先支援。他没反我蓝，那还行了。没有说错啊，真的只要有这边小龙，永远是对面先支援，直接他不会支援你。很不好进野区，很不好进野区。他妈你在干鸡毛！什么呢？走走走走走！想到好处。呜，切石走，切石走。那我他妈怎么办？那辅助过来，那队友线上他妈自然打不过他妈，所以说，我单挑是打不赢吗？兄弟，捡几个人打野，他单挑我觉得他打不赢我，线上打不过这种村庄，他进野区永远是一，老子一
以少打多，而且对面很肥，对面巴西很肥的，又有控制，我们这边又没控制的，对面他妈很肥，我他妈要以少打多。而且野区对面全是做野的，防不了野。这种高分段高点的逆风局他妈玩的很难受，进不了野区的。这种路基本不零度一发，要把打碰到人碰住人打一套伤害，他打不出伤害。放松，伙计。我一趟能秒他的，他妈他回去。怎么说？准备左掉，大节奏，大节。我都说了不要颜值压力啦，我一回来就被骂，我操！本来昨天休息的吗？昨天大家没得干的吗？一回来就来骂是吧？输了这把蜜蜂局，对面几个一起进我野区，对我线上自然打不过，我会比较难受打的，而且我前面也抓人了，两个人头两个助攻，说老子没用是吧？他对我线上打不赢，对面打野。他队友三条路优势，那他不好抓人是吧？我只能先说，还不好进野区，这把还不好进。万一地图上全是你，有没有控制？又他妈多啊！能保住野区都算不错了。天佑玩线上杀烂对面是吧？一直掉。样子不一。天佑我去玩线上杀烂对面是吧？先抠逼了，这波出来打手。降子急啊兄弟，降子猴急，他妈打的都不行了，撤了撤了撤了，没有没有，没逞呢，来不来？不来我就不打。来不来？不来我就不打。还在输出上。没出装，目前文哥呢？目前没出装。没出装过去没什么意义啊，我感觉这边人都是蛮绝的，没出装被打不赢。如果这把我那个时候不要刺激我打法，我吸的话你敢不敢喊出专门爷？这他妈全是蛮绝，有空的过去干掉。安安，就叫我不用捉鳖。我就问，如果这把我吸了，你敢不敢喊我一声文爷？我他妈想砸砸电脑，他妈砸他电，这边他妈逼没有眼了，怎么出拳的人？我操你妈！放松，伙计。这他妈没有眼了，他是怎么能知道我在这里？我就想知道，这他妈没有眼了，他怎么才能知道我在这里？这不是大号，这是黑色玫瑰的，知道吗？不是一区的。
而且排的是装二装一的。来算了，下把吧，先上他妈的给你看我的实力，让你看见我最先有多屌。我可没有刮胡子的先锋。打野队友不行不好反野，要被欺负啊。这把我没吃到线了。你这次的话，对面要进野区反野，你没有什么办法。哦，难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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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电视对面进的野区，他妈野区被野区被反完，我又没有吃蟹，导致我发育不是很好。牛逼牛逼！哦，真的好难受啊！为什么这么难受啊？他妈回来玩，他妈队友对电视他妈的一直被压力。那我都说撞了撞局，他妈你队友全是电视三条路电视，他妈老这么玩。前期又是一小打多，对面他妈前期几个来找我。想到好主意了吗？呜、哦，操，还他妈跑！其实我发育还可以的，我发育真的还可以的，我只需要一波机会我就肥起来，文哥只需要一波机会我就肥起来，我发育还可以的。有点危险，我好怕你，也有怕你，喝完就跑，我害怕你。还行啊，下三件套三下，二十分钟三件套属于正常发育啊，我要吸，我要吸，来个中伤，现在发育还行呢、啊，慢慢打，不要心急，不要着急啊，不要着急啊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他妈是人呐、啊！收腿收腿，他妈卡了下。挠痒痒痒痒，确实卡了一下，确实卡了一下。来个不假心，那视角他妈都没拉过去啊！麻烦不断。
怎么感觉这波他妈有一些危险啊？头埋地。呜，什么情况？头埋地。呜，什么情况？应该是满血的吧。呜，左点，左点，有什么用？那个卵用？八杠一来是不是血量比我多？还没阴到啊？他还是先手的，好起来了。八杠一的打野，度数大龙打了就有，兄弟别死了，打了有了。速度，速度，速度，大龙绝对有，听我的指挥，听闻文爷指挥啊，绝对有的，不要去找。这波等我就有，对面没有打野知道吗？我就问你知不知道，对面没有打野，他妈等我，我不懂的。好像又打不了，这波没有沉了，我感觉不好打了。目前的情况下，这波没，我感觉不好打了吗？我沉浸了，沉浸没有，压过去了。阴人亲吗？野狗，全部打残了，怎么说？马上有大，马上射你！飞机外星火死了。觉得串了，刷个串机。如果觉得串，请刷个串。如果觉得串，请你刷个串。这又是王者的男枪实际，那个刷输了怎么不讲话当老鼠了是吧？现在老师扎起来了，又当老鼠躲在壳里打的是转二转一局。刚睡醒，两天没有玩游戏啊。打野金压三级了，开始当老鼠了。看老师扎起来不敢讲话了，开始躲在灰盒里面做老鼠。我等了。因为他看到我吸起来了，他不高兴了。那个你在怕什么？不，哎，野怪回血是吧？寒疾的发育可以直接出个中弓啊，或者出直接出阴血。我最后说一次，我没有狐臭，不要一直刷狐臭啊！有些野仔他们一直刷狐臭，别人新来的观众以为这主播可能有狐臭的，有些他不懂，知道吗？有些他不懂。夺掉！我有正宫，不可能！哦，他妈不要按我键盘，还有风大行吗？我有正宫，他不可能秒我的。真的有些傻屌一直刷老子狐臭，别人新来的。如果你一直刷别的主播有狐臭的话，人家新来的他从来没有看过这主播，他以为真的有狐臭了。他妈这样害老师是吧？害我人设有问题是吧？没蠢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八杠一挨喷我就不明白？就因为风格大。别打了，老师。
们又蠢了，这波。在玩什么呢？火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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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面没控到小龙，所以被对面拿到四条龙，前面没控到小龙。直接大龙团嘛，直接大龙团嘛，大龙必团嘛。我最后说一次，你看直播就看直播，你不要说长相行吗？我看不惯你说长相，因为我现实朋友那些女性朋友都觉得我很帅，然后都很尊重我。朋友，我现在朋友很尊重我，然后我看我见不得他妈一直说我长相，而且我分析是这样子，大家觉得我没有分析错。如果他现实长得帅的话，或者他有素质，或者他是老板，只要三样占有一样，他不会偷你长相。就那种，我就不懂，我就不说了，我就不形容你了。我评价是现实，如果是老板，或者是长得帅的，要么就有素质，三样有一样，他妈他都不会偷你长相。其他的他妈我不可能，我也不想评价，我不想评价，夺掉夺掉夺掉，无论什么情况都。哦，他妈没说话了，跟你说话去了。确实跟你说话，这他妈什么时候过来的？韩吉玛这波伤害打爆炸，这波伤害妈妈打爆炸，这波伤害打满，韩吉怎么不拿大龙啊？怎么不搞大龙啊？怎么不拿大龙啊？那个说什么什么时候还新元钱？他妈你是新元的宠物吗？这样的帮人拜一个拜人说话。这个我没有欠新元钱啊。如果他的真的，你不是新元的兄弟，或者你不是新元他儿子，他不会这样子一直刷屏的，他一直叫我还新元钱，你有毛病是吗？你把新元当兄弟，人家把你当小手。只要是我，只要他知道你是我看过我直播，或者你是我直播间的人，他都把你当傻屌，知道吗？你要帮一个外人说话。把头拍低，来恶心你兄弟是吧？整个允许。真的，只要你是我直播间的，或者看过我直播的。他都会把你当个小丑。你也别打了，等我问你去。他的不断，不过我马上就，这波他妈没有饮水，这个刚好开。我建议不打龙回血的就走，龙回血就走。我不打，我不打，我点信号，就算你能杀五个我都不打，因为我信号点了。我的脑子给我下达命令，我出来，这波出来。等最好这波是少人的，看到没有，输了打不了。这波对面死一个，等个辅助过来不好吗？而且对面一定要很差，要回家。你杀那个人是可以的，但是没必要打。我们理解说，动手动手，夺掉夺掉夺掉。我被沉默了吗？我怎么搞？我他妈被沉默了吗？全部夺掉。觉得赛的刷个赛，目前是排的是钻金局啊，排的钻金局。如果觉得赛，请你刷个赛，谢谢。打的是钻一局，钻一局，钻一局。不装逼了。
不懂。拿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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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